说特别厚。这个是2280，我家天涯姐姐的起货。天涯姐姐在这边出来扣一来，因为她家片料多。你要是真说正儿八经吧，给你们找那几个那个，做戒圈的就会很少。我跟你讲，倪师姐姐多日子的等待是值得的，你知道吗？你这个货我在工厂看的时候，我都觉得你当时简直有眼光机了，2280的这价格，对吧？不是原石它要切皮嘛，就是把那皮给剥掉有风险，但是这种不会有风险。看吗？怎么样？揭阳山水，顶珠给你配了个高冰的。深山之处有人家，带几抹金丝绿，好不好看？天啊，姐姐！哇，是不是感觉大师的每件都是独一无二？因为我讲，你们不要羡慕乖乖们，这种东西市场独一无二。这是我家就是说倪师姐姐，她自己花的钱搞的料子，她自己喜欢的独一无二的题材，所以你们即使喜欢，世界上也出现不了第二个。高端玩家玩高端定制，这只此一件，只此一件，你知道吗？独一无二。然后咱们再来哦，这件是7800。2005姐姐在不在直播间？在直播间出来扣一，就是不烂大街。雕工不用另付费吗？就是雕工啊，上次啊，这批起货是上次，就我家大师嘛，就是，盛瑶哥上次第一次到我这播，所以他说工费免了，就是只收个料钱，让你们感觉一下私人定制。喜欢私人定制之后，就说多来几次，你们更熟悉一些的时候再要工费，就是说再相应收工费。我不知道这次要不要工费。我们家的工费的话呢，在外面的话，连送料、来料、加工的话，我们是3000起步的。对，3000起步的。对。我跟你讲，姐姐，你这个货你知道起的多亮吗？你讲，英姐姐呀，你的起货呀，你 very good， 美美。我好想跟你说句有帝王烈，要不你退了吧。美美，英姐姐，夸两句，快点，快点，快点，夸两句。上面顶住是高冰的，好不好看？在别的直播间无视牌是吧？多独特，独一无二。对，因为这是人家私人定制的料子，你们不会再有，市场上面不会有第二件。因为为什么要玩私人定制呢？如果就单纯的做山水，对，单纯的做山水，单纯的做龙，对吧？你们完全说可以买个毛货嘛，那成品或者是毛货龙啊山水不都给你们安排到位，为什么要找私人定制？因为咱们该买的翡翠都买完了，咱们心中有个情怀。什么情怀呢？我买了这么多翡翠，我想买一个我自己由心设计出来的翡翠，就是我自己超级喜欢的那种。还有一个就是，然后这个是人家的一个工跟市场上的工也是不一样的，所以就是大家如果想要就是说便宜的价格然后买到好的工的话呢，可以多看看我们家的一些设计，还可以收一下我们家的，不管大东西小东西都好，喜欢的话都可以收一下。这个的话呢是一对的，这个是7800的一个价格。基本上以前在我的直播间，我以前没在班长播嘛，我直播间的粉丝大多数都玩，我的老粉只要到 V7 V8， 我跟你讲，或者是微食啊，玩的都是私人定制，都说呀，对对呀，我最近又想着做什么题材，做个技工啊，做个什么的。小圆姐姐出来扣一来，哇塞，小圆姐姐出来扣一，真不是光亮的原因。如果光亮的话，你们看哦，这灯光下的感觉，来，这边一点光都没有啊，那这里看着它凭什么更亮？这就是抛光实在是抛得好，他家对我们家的抛光都是寄到平州去，因为你们知道吗？什么样的人才能就是说。单独搞私人定制，有石头，有工人，抛光连在一起，还有设计师，四不可缺少其中之一。小圆姐姐这一对啊，给你们看看小圆姐姐这一对，就满色的一对盘。咱们先单独欣赏这一件，这件叫做什么呢？这个叫做紫牙抚琴，是吧？他是做了一对的那个，做了一个老人在这抚琴啊，也做了一个先生在抚琴，因为他家只卖老坑老料，你知道吗？高山流水，好纯好纯，玛瑙底情侣牌的，对，很纯。然后这件那个是紫牙抚琴，这个是什么呢？这个叫做什么呢？
山穷水尽疑无路，柳暗花明又一村。因为他这个走到了山的这个地方，山后面肯定还有隐藏着人家，所以说这个叫做碌碌生机不断，知道吗？碌碌生机不断，自身的光脚强，因为料子好呀。对呀，一对才7800，当时买的是石头，是上个月的时候买的石头，然后我家姚哥嘛，对呀，我家姚哥给你们这个做的活，就他做的，是吧？对，他给你做的，亲做的，好不好看？就这场，对，这个还是小圆姐姐的，这个小圆姐姐的都是等到个。它这个的话呢，真的是非常漂亮，你可以细看一下它的弓，它的每一匹马的这个神态啊，这个动态的这个各种那个你可以看一下，都是做的是非常好的。然后它的背后的话，你六个马六六大顺，有做双面雕的。下面牡丹花，花开富贵，这是木纳绿，难得一见的木纳绿。对，后面一个龙，皇家绿。对，云中龙，天空下起鹅毛大雪，一个龙腾云九霄，和旁边的云朵形成了招香的辉映。对，像你们可以多看一下，多了解一下我们家的工艺，就是真的是不一样的。对，然后你看一下我们在别的直播间的别的宝宝定制的一些作品，你可以看一下这份的话呢，也是我们这一份一丝一丝的料，你可以看一下，像他的脸这么小这么小，但是开出来的话呢真的是非常精致的，真的是很小的脸，指甲盖这么大，但是你可以看一下他的弓，非常的美，特别的精。我不得不说一句，你家做人物是老牛逼，老牛掰了，知道吗？真的，像这样子的一个人物，别的来料加工的话呢，我们都是要收到万数左右的。你都知道，工费真的不比那个料子便宜，有时候。对。所以我们因为刚出来面向市场，所以我们真的是给到大家一个福利价，就没有收大工费，还有像一个料钱。对，这个的话呢，也是别人定的一件黄财神啊。对，是吧？这样，对对对。藏传密宗佛教的题材。对，你看。手上是个招财鼠。对，他就。真的是很，你看这个是真的是非常用了非常大的功的一件货，好看。哎，姐姐们，你们应该听说过前年上半年只要是真心玩翡翠的，你们知道吗？翡翠是作为万玉之王嘛，它又在玉界称之为硬玉，所以说的话在石头上面也算是一个石中翘楚，珠宝中的翘楚。你们买钻石或者你们买某香啊、某迪、某澳啊，那种包什么的啊，你们可以说是哎呀一克拉多少多少钱一个包呀，10万20万的。但是翡翠作为咱们的一个高奢产品啊，高级奢侈的产品来说的话，它像200万的、3000万的、1亿的都有。像是就是说香港那边不是有个赌王家族嘛，赌王四太梁安琪脖子上面戴那个高冰玻璃里的满绿一个这种脖上戴的一个薄珠啊，然后都是估价差不多达到3000万的，就是一个高端玩家才玩翡翠啊。然后的话，高端玩家都知道，在前年上半年的时候啊，面点那边敞口不是关掉了吗？敞口关了之后，就等于说有的人他失去了一个石头的来源，失去石头来源之后，对吧？那你说失去石头来源之后，那个就是说没有了一个石头的一个供给。要么都是属于人家有实力的，或者在吃老本嘛，就是说几十年前搞的原始煤漆，要么就是说是属于那种，到缅甸那边搞的那种料子会有点贵，你知道吗？然后的话，再经过雕工就会比较怎么说，天价嘛，对吧？但是像他们家的话，以前我不知道是不是搞原始的。反正就是什么货都有。我们家是做雕工的，我们家是做雕刻的。像大家应该都知道，石头上面分为什么呢？十大名坑分为大马坎、莫西沙、帕岗、黑乌沙、龙塘、自闭、陈皮、黄口、黑料，还有像是黑沙，10个敞口，对吧？10个敞口。而像如果一个货主手上有一两个名敞口的一个石头都很不容易，对吧？但是他今天给你们带的是什么石头呢？来，如果你们今天想找大马坎的料子，这一盘大马坎的水石料，大家都知道什么？大马坎的料子只有颜色，没有水会比较干。人家这种都是油皮的。这一份的话，跟这个黄财神是一份料的。黄财神，对，跟这个是一份料的。它的这个黄财神的底部的这个位置的话，切出来是可以到镶嵌的种水的，就这一条。
可能大家看不出来，反正懂的话都知道，像这一条的水路的话是已经到达湘县级别的，对，所以我们这份的话也确实是非常不错的。然后如果你们今天说要找木纳的料子，那就是这盘了，对，玻璃种木纳的，高冰波的木纳的，还有像是芙蓉种的大雪纷飞的，还有像是这种是一个龙塘的料子，龙塘的满绿的木纳料，这个和我家小圆姐姐刚刚那个六匹马那个料子是一样的料子，是吧？然后还有像这种高冰蓝雪的都会有，是吧？然后如果你们说呀，对对呀，你看像这样子的起货的话是这样子的，这种的话呢，就是真的就是说是非常那个的一份，老翁在划船的哦。这份的种的话是很老的，而且它的这个就整一个的可塑性也非常强，它可以除了做山水之外，人物啊什么啊很多，可以做很多很多其他的题材。现在这个已经起了，估价的话差不多应该是个5万。好，等一下，这个五万，这个起到5万。像这个料子的话，人家某家已经是卖到十几万的，你可以多了解一下。对，大家可以去看一下，可以多了解一下。如果你们说呀，对对呀，我今天我就想收点特殊的嘛，听你说湘县场这么牛，那我想收点别的嘛。来，你们想收别的，你们今天出扣这种，看吗？满蜡绿，高冰满蜡绿，不是圆盘，或者说今天想搞乌鸡的，这种做钟馗做关公都可以，知道吧？特别好的东西。他家的话因为做雕工，石头的话就没有那么贵，便宜。如果你们今天说呀，对对呀，我想就你平时说那种芙蓉种，那都牛成这样子，能不能给我找找？来，今天这种绿芙蓉的种，哇，墨西哈的云雾棉，应有尽有，好料比较多，是吧？满绿的那边也会有很多。今晚就是一些小的精致的，就是也没有很多。今晚就是应有尽有。他的话，他就是基本上不怎么送福利嘛，对吧？人家意味是，对吧？今晚真的不要错过，起货是真的很惊喜。因为我家小圆姐姐收过，小圆姐姐知道有惊喜，很厉害。